一个人跳着孤单的舞步，让谁错谁对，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红尘再没有今生轮回，今世好情又该为谁醉？谁是谁非？谁错谁对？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红尘再没有今生轮回，今世好情又该为谁醉？今世好情又该为谁醉？
哎呀，我洗一下车。今天洗车收费涨价了吗？涨价了啊？啊，怎么现在就涨价了？冬天了嘛，天气冷了。哎呦，你这个车怎么搞的呀？怎么搞的？怎么搞成这个样子啊？下雨天是这样的嘛，那个泥巴路嘛。你这个车，人家洗了要多加20块的水费哦。加20块啊？嗯，20块，水费哪里要那么多啊？你看你这么恨我，还这么硬这个泥巴，加5块呀，加5块，加5块洗不了啊。20块的话就是90嘛。90啊？90啊。你看洗不洗嘛？少一点嘛，80块嘛。哎呀，80洗不了啊，这个泥太厚了，主要是这个就是这种黄泥啊，不好冲啊。太贵了。主要是你这个泥太厚了，这种黄泥巴又不好冲啊，这个粘在这个轮子上面，这个车上面洗根本就不好洗啊。行吧，给我洗干净点啊。好，保证给你洗干净。先去里面等一会儿嘛。我洗干净了叫你。哎呀，是不是把那个大架拿起来啊？你这个车子太重了，你洗不干净，根本就太多泥了。哎呀，可以了。
太难洗了，这个有没有挤？哎呀，有没有泡子？我们自己把去猫上了。真是的。慢走啊！大家注意看，这是2025年9月29的一天上午，我们在位于云南省昭通市213国道上所拍到的一幕感人事迹。大家可以看到，路面上一块巨石躺在路中央，还有乱七八糟的小石块特别多，几乎占据了半条马路，给过往车辆带来了极大的安全隐患。虽然来往车辆很多，但也没有一位司机愿意停下来清理这个石头。当我们还在为这事发愁的时候，突然一辆白色轿车快速驶来，差点就撞到石头上了。坐在副驾驶的小哥急忙把头伸出窗外查看，并示意司机把车倒回去停在路边。本来我们以为司机会直接开车离去，可万万没想到他们会腾出宝贵的时间停下车来清理马路上的这个障碍物。大家也看到了，路上来来往往的车辆非常多，如果是在雾天或伸手不见五指的夜晚，视线不好的情况下，如果不及时处理，过往车辆反应不及时，非常容易造成交通事故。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石头一定是从山坡上滚下来的，因大雨过后山体经过长时间的浸泡，土质松软，悬崖上的石头失去支撑力，导致石头滚落至马路，给交通带来极大的安全隐患。他们没有丝毫犹豫，两人齐心协力开始了清理工作。大家可以清楚地看到，这块石头大概有500斤左右，但是他们并没有多想，咬紧牙关，势必要把石头搬到马路边去。他们深知这些石头的危险，关乎到每一个家庭的幸福。他们没有豪言壮语，用行动诠释了什么是人间大爱。他们因没有任何可用的工具，只有徒手去搬石头。他们不停地喘着粗气，看着被堵的道路，心里满是绝望。一想到这条路上随时都有车辆经过，他们得尽快把石头搬到马路边去。因石头太重，手指被石头磨出一道道红印，指甲缝里也塞满了泥土。他们顾不上疼痛，一边搬着石头，一边警惕过往车辆。时间一分一秒过去，他们的体力渐渐透支，双腿像灌了铅一样沉重，每弯一次腰都要费很大劲。但他们始终没有要停下的意思，心里只有一个念头，就是一定要把道路清理干净，不能影响车辆通行。经过他们两人的不懈努力，石头终于被搬到了马路边上。在这条通往绥江县的路上，他们用实际行动证明，每个人都是自身命运的主宰者。这种精神不仅能帮助自己跨越难关，更能成为他人效仿的榜样。他们用善意编织温暖的社会网络传递爱心，传递美好未来。祝刷到视频的朋友顺风顺水，顺财神，事业蒸蒸日上，家庭幸福美满。这曾经被阻断的道路已被平整的路面所取代。他们一点一点抓起马路上的石子，身上沾满了灰尘，眼里却闪着明亮的光。或许没人知道他们的名字，又或许过往车辆只记得两个忙碌的身影。在这个世界上，总有一些人在默默付出，让城市变得更加美好。是徒手清理路障的路人，是暴雨过后疏通道路的志愿者。他们如同散落人间的星火，用微光照亮他人的星河，正是千万善意中的一抹缩影。经过两人的不懈努力，道路终于被清理干净。朋友们，在看完这个视频后，你是否也像我一样对他们的行为表示由衷的赞赏呢？他们的行动让我们看到了人性的光辉，提醒我们要在日常生活中践行善良和无私，为我们的社会添加更多的正能量，行善积德，福报满满。愿我们都能像这句话一样，在人生的路上多做好事，收获更多的幸福和光明。耶！
箱子给你打下去啊！嗯。好，箱子我可以给你打下去。我看在下面点，拿在下面点那里来好吗？那流。嗯，行。对，这路太烂了。昨晚下了雨，你看这个路都冲得那么烂了。来，拿过来，在那边来个好好的来那个狙击上，下面有那个狙击。来，都在后面。嘿，我还没叫你上来，你慌什么慌？又不是不打你嘞，妈的！动摇。洗啥子嘛？帮我洗一下。今天洗车子有点贵哦。今天为什么有点贵啊？今天下雨了嘛，然后又是冬天了。哎呀，多少嘛200。200。对啊。你看那么贵啊？这个泥就是上一个师傅洗的。那没多少嘛，他这个。也还被冲走了一些。哦呦，你这个还要多一点哦。我这个也没多少，这上面都没有啊，你看嘛。哟，这么厚啊！你看轮子都这么厚了的糊的。那下面那个泥巴路嘛，这么深的坑，投进去全是泥啊。200给你洗干净。哎呀，少一点嘛。少不了一点。120差不多了嘛。不行，120洗不了。你看你还掉这么大一坨在地上。哪有那么贵啊？最少都180。160。160洗不洗了160差不多了。180呀，这个天气又那么冷。哎呀，170。啊，行，洗干净点啊。好。哟，这个大架怕要拉起来一下哦。你先往外面洗了嘛。拉起来的。等一下你洗了，我帮你拉嘛，你可能拉不动。
这个我刚刚说，洗干净啊，这个太脏了。哎呀。哎呀，好了，行了。你没怎么洗干净哦。哎呀，你这个大黄泥冲不掉啊，这太凉了。行了。慢走啊。上面啊？哦，那山顶上。哎呀，这个路太细了。没事嘛，你有防滑链嘛？啊，对，有防滑链。把这个装上就可以了。我还忘记了。但是我们这里不好搭车啊，等了很久才等到你一个。好。哎呀，这个。你直接的，我坐中间啊，往前面扛着一点，抱着我的腰嘛。不要慌嘛，就坐在上面啊，坐稳啊。我推一点，坐稳啊，坐稳啊。兄弟们，最近想提车，可以在懂车帝选车看摩托车咨询测评落地价。
你这个路太难跑了。终于到了。快下车，下车，我走了。哎呀，谢谢老师傅。把东西拿去，我走了。好了，帽子给我。辛苦老师。笑。哎呀，你太吓人了！吓死我了！下来！哎呀，我看你两个骑了半天了，在这里。下来！哎呀，太吓人了，吓死我了！哎呀，我姐骑车这个技术，哎呀，真的是太吓人了。我帮你们骑算了，哎呀，你帮我们骑，可是我们两个怎么办？两个一起打。打我们两个？对，帽子给我戴上。哎呀，这个给我戴上。哇，你能自己戴吗？哎呀，你这个车是什么车？哎呀，揪都揪不动。这个车有点坏了。我们两个你能搭上去吗？可以的。好多年了。哎呀，别人我直接跟他骑都不骑，我直接就走了。哎呀，快上来，别啰嗦了。慢慢点，这个路烂得很哦。好。不要叫唤嘛！怕得很呀，这眼睛闭上，不要睁开。不要慌嘛，就坐在上面。坐稳啊。兄弟们最近想提车，可以在懂车帝选车看摩托车咨询测评路人甲。